啊？你看那个电流都这个是，哎，电流的出小。这是第一个旋钮，上面那个旋钮，加这点，上面旋钮加的，啊。好多，100多斤，再加点儿，再加点儿，再加点儿电流，100斤，120啊，好。还有好长时间？40秒。啊？40秒。这还是40秒了。那我那件啷子呢？我觉得2个差不多了。